介绍一下是学哪一个学校什么科什么组？哦，我是复兴三高，美术科绘画的专业组。专业组？对，专业组。它是水墨西画都算专业组里面吗？对，就是纯画画的。那这边都是水墨？这边是水墨类。他们走，可以走，可以走，可以走。哦，你就自由介绍一下。那我介绍我的。好，你先这样。我先照一下，这是翁云彤哈，知道我是吴亦刚。对。好，那介绍一下你的作品。我作品，我很喜欢水墨。啊，你很喜欢水墨。对，然后因为传统水墨都是画山水的，可是我想要跳出传统，所以我会选择。有那种墨韵，有墨韵，然后又有现代感的东西，就不是只有纯粹的那种肌理。嗯。对。然后我觉得金色跟红色配在一起有点那种古典。这个小女孩是你本人吗？嗯，对，可是我还没画完。但是这个意境是在画什么？好，就是有山，就是传统的山，就是我现在想画的山。啊，这里，你说这边吗？对。哦，这，那多介绍一下，自己介绍一下。嗯、那这里是？就是我是用那个滴管，然后我用墨韵，然后不同的深浅，然后去用出来的。然后除了墨之外，还有加白光、白色广告颜料，还有一些红，就是不是纯红色的那种，桃红色。那里面就很多蛮多实验性的手法。对。哦。但是这个后面还要再继续完成。对。这个是广告颜料吗？金色？哦，这是水墨专用的金粉，就是它是一种粉状东西，然后加水，然后搅拌之后就可以涂上去。I'm just a corner for you, baby, isn't cruising, saying that I'm Judas, baby. I'm just a corner for you, baby, isn't cruising, saying that I'm Judas, baby, saying that I'm Judas, baby.Saying that I'm Judas, baby. Oh, allowing Judas, Judas. Oh, allowing Judas, Judas. Judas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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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Gaga.这是你第一次画这么大幅的作品吗？对。还有另外一张。哦。哦，对，我刚刚想问这个，怎么这个很特别，这个苍蝇。哦，这张也是我的。哦，这张很可爱。对，因为就是现实生活中就是常常看到很多苍蝇，然后大家都太多男生在追你吗？没有，没有。大家都觉得苍蝇讨厌，可是我觉得这种就是昆虫很，就是他们很酷，然后就放大来看的话，就是很多细节就是我们忽略的，就其实放大之后会觉得它有一种我觉得的美感。你继续讲，我有收声音。哦，然后它就是我喜欢那种很多很恶心的感觉，就是那种毛毛茸茸的东西。我是很喜欢恶心的感觉。对，就是如果我的作品，然后被别人说哦，这好恶心啊，然后可是我心里会很开心。哦，对，怎么说？我觉得我的想法，然后达到他们就哦，这东西很恶心。嗯，就是我要达成。老黑本阿善怎么落寞？我
Bayu Temalung, Sekarang Kuzing. Bunga sayusu. Bunga sayusu. Hua shufa un. Bunga sayumu. 你喜欢画恶心的东西？对，想要表现的很恶心。啊，为什么会想画？应该说比较特别的题材，就是跟因为复兴算是比较传统的学校，但是现在就是大家会比较走创新的路线，那我会觉得我是不是要比更创新？就如果我的基础没有到很好的话，那我的创意这个部分就要比别人更有的，你会走得比较突破前卫。那个老师有给你什么想法吗？你画这个题材的时候？这是我自己想到的。那这个底下这一些就是变色龙吗？对，变色龙。那很可爱，就觉得有点空，然后就加了变色龙在里面。变色龙都很 Q 啊，这都是变色龙。对，你是画那个苍蝇吃变色龙吗？一开始是苍蝇，变色龙才是吃苍蝇的。那我把两个角色互换。哦，这上面那个是管子吗？还是肠子？哦，管子。这边是城市吗？对。你犯贱，我不屑。你犯贱，我不屑。剩下的文字单字的话，只剩下100多个字而已。100多个字。对，因为。以前流落的部分有没有？有的都没有保存起来，然后一些祈祷有没有？都已经过世了。土钢夹饼，土钢夹饼更温气，更温气。沙印不超是没有，乌都嘛你鬼鬼，老嘎扎来，黑老罗耶。现在都没有主题吗？就是你们现在都没定主题？学校没有给我们定。哦，那这个如果这个主题你会怎么定？变。变色龙。那个，那平常都喜欢画这种比较特殊的水墨画。你目前是这两幅作品而已吗？对。那平常有做一些小品创作吗？油画那种。哦，国中是念哪里？普通学校。念哪个学校？中平国中。在中啊新庄。嗯。那有之前有练术科吗？还是进来才练？国三的时候有去练术科考试。练。是那个画室。哦，哪一间画室？生活视觉。也是在新庄。新庄。哦。那进来复兴这三年有什么冲击啦？有什么？就是看到大家都觉得很厉害，就会觉得你会自己想要努力跟上大家。一束花啦，一束花啦，一束花啦，一马哈马阿姆，一大娃呀你个阿皮和粉露，是有马不娃。然后又看到很多其他的作品，就觉得就是从大家的地方然后吸取一些，然后来就是我的创作其实不单单只有我自己而已。就是我会观察其他人的东西，然后加入到我的元素里面去。那以后想不想念大学？会。想念哪一个学校，还有哪个科系？北艺的美术。美术。就是。你喜欢念传统的，然后做突破的。北艺比较创新的感觉，就不单单只有纯画画。然后我也是不想要只有纯画画，我想要就是我的水墨不是只有画在纸上，就是可以画在其他的美材上，可以去新的体验。都没有朋友。
以后想做什么工作？就是广播，请今天拍校服的班级广三信，请广三信十分钟之后到武林市教室集合电影。广三信十分钟之后。有到碰触很多那个不同的技法嘛，粉彩啦，铅彩色铅笔或什么。对。没车的嘛，没车不会。很好很好，看镜头，很好。哪里的？很棒哦。我比较常画油画。哦，油画的。就是买那种小画布，然后那有没有接触过原住民的题材过？原住民题材有没有接触过？原住民题材之前有版画。版画有没有参加过原住民的祭典或者是活动过？没有。没有。有没有原住民的朋友？有。班上有原住民同学吗？我们班没有。没有。国中同学。国中国小同学有。对。哦，那个丰年祭什么祭矮灵祭有没有参加过？有，可是没有待到晚上，就是那种下午的场。但对，如果对原住民这方面议题创作，会不会有兴趣？还是非常陌生。比较陌生一点，因为比较喜欢画一些奇怪的东西，就不会接触到。原住民里面有很多神话故事啊。哦，我知道，可是。对，你可以有时候可以用自己的想象去表现你的空间。对啊，像那个像他们很多刺青喜欢刺西藏的，或者是国外很多特别的。五度沙印图案，五大师比比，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比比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一比。啊，原住民里面有很多元素，你其实也可以拿来应用，对。那你会不会讲一点原住民话？十六组会不会一个单字？好，那叔叔教你三个单字哈、哦。阿美族话谢谢叫阿赖。阿赖。泰雅族叫门后歪鼠。门后歪鼠。对，那个鼠是你的意思，门后歪是谢谢，门后歪鼠。再一个叫台湾族叫马沙鲁。马沙鲁。另外一个布农族叫乌尼南。乌尼南。对。那个现在有蛮多原住民，他们创作想象力也蛮够，你其实有时候可以去看一下，网络上面呢、啊、可以去看一下。那学校老师有没有原住民？知不知道？体育老师。哦，那他说是女的体育老师啊？嗯。哪一组？我不知道。好像应该是阿美族吧。阿美族另外一个称呼叫绑扎。绑扎。对，他们传统叫绑扎。那另外，对，也是他们族别的称呼。那另外一个叫阿美族，像那个。你放箭！我不屑。你放箭！我不屑。吴大师 BB， 这他是吴的大师啊，他妈妈的啊不，他的老婆叫 BB 哎，哦，他姓吴叫大师啊，吴大师叫 BB 哎，吴大师 BB， 夫妻人家所谓的夫妻就是贤康力啊，就叫做吴大师 BB。这个跟那个生殖器官方面会比较有接触性的。啊，真的吗？对。那为什么会把它直接写在那上面呢？吴大师是海绵体的意思。坏，为什么你会把那个东西写出来？对，海绵体的啊 ，B B 是洞口。对，桃山出的不，不好意思，扯远了。桃山出的隧道是不是？雅美族听过哈，他现在的称呼叫达悟族嘛。
就是两个都是指同一个组。那这边帮我介绍其他你同学的作品吗？你比较想先介绍有哪张？哦，对对对，那个人头那个，是你的吗？不是，是我朋友的。哦，这个我刚刚看这个那个人头机身很可爱，他怎么会有这种构思？我跟他讲过那个香港的都市传说。什么？都市传说。哦，都市传说。就是香港之前有一个故事是鸡人，就是那时候香港。鸡人。对，那时候香港很乱，然后就是有，就是小孩，就是很多小孩就在街头就是乞讨食物，然后有，可是也有很多上流社会的失主在，可是就会有一些人把小孩抓起来，然后就是有点在处刑那些小孩。就是玩弄这些小孩，然后把小孩变成像鸡一样。你说玩弄是变拿去当乞丐吗？就是拿去变成自己的玩具。变玩具？对，就是把小孩街上就是别人不要小孩，然后拿来，然后变成自己的玩具这样。哦，那不是故事还是写实的？说你在离开我的时候，我的是比比。哦，几年级？六年级。几岁？12岁。12岁哈，念哪个国小？国爱国小。我念一遍哈，你要听清楚。好。台中市和平区。哎。博爱里。你是博爱里的什么部落？什么？松鹤部落。松鹤部落。很多五叶松，很多鹤。什么什么什么？很多五叶松，还有很多鹤，不是鹤吗？五叶松哦，那你哪一组？祖和泰鲁格族。哦，你有泰鲁格族血统。你的爸爸是哪一族？爸爸是泰族，妈妈是泰鲁格。妈妈是哪边的族谱？花莲啊。花莲秀林乡还万荣乡？秀林乡。秀林乡什么村？甲湾村。哎，你国语名字叫什么？讲一次。孙少军。孙少军。那个很少的少吗？还是少是那个哦，很难的，真的很难。一个召唤兽，那个召唤的一个刀，在一个口，在一个啵啵啵啵的枝。哦，介绍的少吗？不是，就是社会事件还是故事？社会事件。哦。哦，这个。很久以前的香港。哦，那你同学是听到这个，然后他就做这个创作？应该是。这是机人。然后这个是我另外一个朋友。哦，这个是你啊？对。那这个是谁？老师吗？好朋友。那这个这是男同学女生哈？那这每个人是两个作品吗？没有，就是一个人要交三件，每一类都要交三件。哦。然后那你交什么两件？就是因为会有评选。哦。等一下，我就这个。这也是你同学写的吗？对。这个是什么题？隶书。隶书啊。可以介绍一下吗？自由发挥这个吗？那同学，这个也是他刻的印章吗？正常应该都是给别人刻的。哦，你们没有教刻印章吗？我没有教。我们以前有教。真的？我是广设科。哦。以前他有教。哦，这个是，这是他，哦，这是你。这个我朋友画我。哦。还有他，这是他。哦，等我一下哈。你犯贱，我不屑。你犯贱，我不屑。但是我说那个有时候他们两个瓜牛会在那边交配哈，那个黏在一起，那个交配怎么讲？哇！你对我对呀，嗯，在交配的时候呀，那个叫罗罗。在交配的时候呀，那个叫罗罗。五大师比比，一比五大师，五大师比一比。预备，好，开始。五大师比比，
乌达斯比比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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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乌达斯比比。乌达斯